近日，据美国 CNN 和乌克兰当地媒体报道，位于顿涅茨克州西部地区的克拉马托尔斯克城遭到了俄空天军精确斩首打击。该市中心的一座酒店在空袭中严重受损，乌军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并未拦截成功，俄军导弹精确命中目标，并从酒店楼顶穿顶爆炸，最终造成4人死亡，数十人受伤。基辅当局称，此次空袭是俄空天军对乌克兰平民目标发动的恐怖袭击活动，爆炸波及酒店周边的公寓楼和其他建筑物，甚至还包括酒店旁的一座咖啡馆。报道称，这次的空袭行动发生在当地时间晚上7点半左右，当时很多人在市中心附近的餐厅用餐，因此导致了重大伤亡。与此同时，俄军还向另外一个目标发射了一枚空地导弹，并击中了该市附近的一座小村庄比伦克村，造成5人受伤。据乌克兰方面透露，在死亡的4人中，3人都是外国人，但乌方并未透露其具体身份，只是表示遇难的本地人是一名17岁的未成年人。乌军宣称，发动此次空袭的是俄军的 S-300 防空导弹，这款导弹被俄军改造，具备了对地打击能力，但打击精度无法保证。但西方媒体则认为，发动袭击的是俄空天军的米格 31K 战斗机。值得注意的是，在遇袭现场有大量操着美式英语的人员出现，而且这些人身穿迷彩服或和军装高度相似的服装，一些人还配有美国国旗的臂章。现场还有人身上刺着美军军队番号的纹身。分析人士认为，在乌克兰境内看到美国人并不感到奇怪，但遇袭的城市是乌军在顿涅茨克地区的后方大本营，其性质类似军事要塞，是目前泽连斯基当局的临时州政府所在地。在这个城市出现异常大量说英语并穿军装的外国人，足以证明这次袭击行动的目标并不简单。据了解，遇袭的克拉马托尔斯克被基辅当局设为顿涅茨克州的临时首府，该城距离巴赫穆特直线距离不到30公里。该城的北边则是乌军重要的军火库所在地斯拉夫扬斯克，两座城市距离非常近，它们是顿涅茨克的又一处双子城，也是乌军 C 型防御圈的核心节点。乌克兰危机爆发后，基辅历届政府都将这里作为其防御俄军进犯的前沿指挥要冲。斯拉夫扬斯克、克拉马托尔斯克、顿河君士坦丁诺夫卡、德鲁士科夫卡和杰尔任斯克这些城市组成的城市群，是乌军修建的顿巴斯防线的中流砥柱。在巴赫穆特战役期间，乌军部队源源不断从这双子城和顿巴斯防线城市群赶赴巴赫穆特与瓦格纳作战，而在巴赫穆特失守后，有不少乌军也撤回了这座城市，可见其在乌军东部堡垒防线上的重要战略意义。在瓦格纳集团攻下巴赫穆特后，俄军在顿涅茨克地区作战的最终目标，实际上就是斯拉夫扬斯克和克拉马托尔斯克双子城。只有拿下这2座城市，俄军才算是真正夺取了整个顿巴斯地区。而在这样一座城市里出现大量美国人，有亲俄人士推测，这些人很有可能是美国雇佣兵、美国教官或美军军事观察员，他们住在市中心的酒店内，这才是俄军要打击的真正目标。而基辅当局则极力掩盖这些美国佣兵和美军军事人员的身份，宣称这些人是参加记者会议，但实际上这些美方军事人员身上的纹身已经暴露其真实身份。据悉，其中一名正在救治伤者的操美国口音的人士，胳膊上的纹身是美国陆军第75团第3游骑兵营的徽章。如果是普通游客，怎么会有这种独特的纹身样式？如果仅仅是一个纹身，还不足以证明这些人的身份。但在现场出现的人员中，还有一些身穿美军制式体能服、身穿战术挂件、头戴美军制式头盔，并在头盔上有美国国旗的人员，这些人的身份可谓不言自明。报道称，从现场情况推测，很有可能有大量的英美雇佣兵部队在克拉马托尔斯克城内集结，准备下一步的军事行动。而俄军提前获知了这一情况，并对城市内美军和北约士兵目标发动了攻击。人们注意到，袭击发生后不久，城内大量身穿军装还操着英语的人员走上街道求救。突如其来的袭击也迅速暴露了这些英美军事人员的身份。截至目前，俄军并未承认发动了此次空袭行动，也未对这一事件进行任何的回应。在此次的打击中，不管对英美雇佣兵的打击有多么成功，但这次袭击却造成了不少平民的伤亡，伤者中甚至有小婴儿，死亡者中也有一名未成年人。而且这次空袭的目标酒店也是一座平民建筑，不排除外界会对这次袭击的组织者展开人道主义批判，而这也有可能是俄军迟迟没有认领这次袭击的原因。
分析人士认为，此次空袭行动实际上是俄方对北约和美军人员的一次警告。俄军通过精确斩首行动表明，俄方能够迅速击杀在乌克兰境内参战的北约军事人员。随着北约和美国的军事人员在俄乌冲突中扮演越来越多的重要角色，俄军与美军军事人员在乌克兰境内直接对决的可能性越来越大。现在仅仅只是一个开始。